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要五毛给一块。我们现在在丰和公园，那丰和公园是在哪里呢？中路特区。没错，丰和公园在桃园的中路特区，然后也是呢近期最夯的从化区哦。对，我觉得这里很适合就是亲子来。没错，非常的适合亲子啊，或毛小孩，假日的时候毛小孩跟这个爸爸带妈妈，爸爸带妈妈，不是，是 action 重来一次。妈妈跟爸爸呢，带着小孩呢，都会来这边的。听说会搭帐篷，然后呢，还会在这边呢野餐。OK， 那等一下我们会效仿他们。好啦，我们今天来公园啊，戴墨镜干什么？哦，没有，我因为很多人说他们很喜欢我，看我戴墨镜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是我的眼，带我领略世纪的边缘。不要唱，不要唱，他们没有想听，他们没有想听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有点像蔡阿嘎、欸？哦，有人说我像蔡阿嘎啦，可不可以笑好？不是，低调，自己自动消音。好啦，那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去丰和公园走一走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这个丰和公园里面这一片小山坡地。毛妈说，她刚刚看到前面那个沙坑好像在施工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我们现在来就是他们的这个沙坑。我觉得沙坑这个区域感觉应该很快就满了，如果在假日的时候，因为有点小。现在我们看五毛妈带着团团从这个楼梯要走上去，然后她走上去之后呢，等一下呢就会从这里下来。好了，我们看五毛妈已经下来了，我看到了，你后面还有跟着，有两个跟着超近的，好近哦，好近哦。如何啊，跟我们讲一下感想吧。屁股很痛。屁股很痛吗？对啊，屁股超痛的。好啦，傻下来了。他不想跟你一起耶。对啊，他不想跟你一起。距离很大，好像要12岁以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个最好就是成人玩会比较适合。开心。好，非常有童心的五毛妈现在呢，准备坐这个十字溜滑梯下来了。这个十字溜滑梯，你为什么溜不下来？是不是？
毛妈现在呢正在喂水，然后呢，这是我们新买的这个野餐垫。野餐垫，我发现野餐垫非常好用。自从上次我们去那个大林大熊樱花林，对不对？对。樱花林的时候我们就有带去，然后那时候很多人都没有带野餐垫，我们就带着野餐垫，然后就忽然间一打开铺起来的时候，坐在那边休息。好多人看哦，对，这很舒服。对，然后因为那边是因为他都一直在走山坡，然后其实大家走得很累很累，然后所以忽然间，樱花林我这辈子再也不会去。你再不去，你讲话讲得咬牙切齿，真的是很。我去别的地方赏樱花也比较舒服。真的，因为大熊樱花林，哇，我跟你讲，带毛小孩去大熊樱花林真的很不适合。因为它那个真的是山坡啊，一直很陡，然后就是你要一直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然后走到最后你的脚啊都快踢腿啊，然后整个就是回来很酸痛。五毛妈说她这一辈子再也不会带他们去那里，好笑。好啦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呢就在这个丰和公园啊，然后找了他们的草皮，他们今天草皮有一大片都在维修啦，在那个养护当中啦。对，然后所以旁边的这里大家看一下，哇哦，很大一片，那我们就坐在另外一边比较小片的这里好啦，然后我们找了一个草皮，然后在这边休息，然后顺便就是让他们在这边活动活动。那要特别跟大家讲的是哦，如果你们带你家毛小孩出去，想要让他们多晒太阳，然后吸收一些就是分多精啊，然后有一些黑色素的话，最佳的时间就是早上的时候9点前跟下午3点后，因为9点到3点的时候的紫外线特别强，所以不要在那个时候带你们家毛小孩出去。为什么不要带你们家毛小孩出去呢？因为那个长期晒之后，皮肤反而会有问题哦，所以最好避开那个时段。好啦，我们家的五毛在干什么？这是我们的这个客人朋友泡芙妈送给我们的 donation， 全程 donation， 圣女番茄。好啦，然后呢，趁着这个时候，我要跟他介绍一个好物。27度公寓介绍好物时间到了，就在丰和公园，就是这个。这个水壶呢，外出超方便的。然后呢，我想应该各大量饭店都有在卖吧，买不到的话，你们就可以上那个虾皮网啊，或者什么的。雪宝妈送的。哦，这是雪宝妈送给五毛的哦。我用的东西。对啊。怎么我们用的跟吃的都是那个客人送的？其实他们都已经是我们朋友了啦，因为已经从客人变朋友了啦，然后也变有的也变麻吉了啦。所以呢，很多东西都他们送的，对，因为他们太喜欢五毛了。然后我要讲的是这个超级好用的，这个你出去的时候你就把水加满，加满了之后这边有一个开关，这边有一个开关，然后呢，你这个开关这个地方呢压下去，它水就会出来。那你没有喝完的水呢，你就把它给再又压下去，再把它放回去这一个里面，然后再把它锁起来。这边旁边有一个这个再把它这样锁起来，它水就不会跑出来。我觉得超级方便的，这个东西发明的非常的好。然后也是我们家每次出去啊，带他们去玩去旅游啊必带的。Thank you.
好，我们已经在这边呢待了差不多2个小时啦。对啊，对，我觉得这里是一个非常适合发懒然后放空的地方。对，然后天气好的话，就是微风这样徐徐吹来哦，我觉得其实真的蛮凉爽的。对啊，然后很舒服，其实很舒服。对啊，对啊，所以你们就是如果下午的时候啊，然后想要带毛小孩出去溜溜，你们可以选择丰和公园这里，我觉得真的不错。然后带一些就是水啊、饮料啊，或者做个三明治啊，然后带个水果，然后有一个野餐店，然后这样子吃东西，其实蛮惬意的啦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。那呢，喜欢我们的粉丝呢，请记得哦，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按赞和分享哦。没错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